你甲当做个馒头的话咧补啊，安尼，较趣味。上过。福建拢超灵地啦，用对拢超用滴，福建。啊对啊，啊，所以讲用超灵地拢种杉嘛，对。伊个四面环山啊，种杉啊，啊种迄个茶啦，对啊，对，所以讲就是安尼啦。啊，所以讲生活的条件无好啦，无好。我来讲巴山一水，一分田，拢山，龙山。YouTube 就讲哦，中国唯一没有对外族侵略的省份。我都无物件，人啥物种，啥物侵略。人我啊就想物件龙山，对，啊就人就有物件，甲要侵略，拢有物件侵略拢。要叫你伫遐的话，你艰苦。啊，伊就安尼讲，唯一没有被侵略的省份福建。人会去广东，哦，啊挖过来就福建啊，伊阁无挖过来。我感觉你做烂袂解题个。